其实自己工作室就是很安静，比如说一边做一边工作，一边享受那个安静的感觉。每当万人皆睡，夜夜凌晨三点开工的心绪是什么？说真的，并非全然都是苦的。廖宇生说，那种孤单反而有点像是坚持用纯米做柜，有优越，有过瘾，当然也藏进茫然跟惊慌。因为一开始我回到我们自己的店工作的时候，其实心里面还是会有一点不甘，就觉得说，我念可以当老师的学校毕业，可是我却没有当老师，然后在这边就是会觉得很可惜，就说说不定我也可以去找一个更好的工作。身为老果店的第二代，廖医生跟太太其实从小就认识，高中时同班班队，毕了业也都以当老师为志愿考上大学。偏偏四年后，太太如愿进到小学当老师，他却在人生十字路口上临时做了改变。对我来讲啊，宜兰当然是我最熟悉，因为我从小在这边长大，我觉得我在这边过生活也会比较自在，最起码就是我的父母就都还在这边，对啊。然后其实他们从年轻的时候，然后工作上，我一直觉得他们这样工作很辛苦，对吧？那如果我回来这边没有去外面工作的话，或许我可以留在家里，就是帮忙。小的时候，爸爸是台汽公司的维修员，做柜最早不过是妈妈一向学自彰化外婆的家传手艺，但后来父亲被裁员，一家五口的生计便只好全都仰赖小店的生意。他一开始他是跟外婆学着做柜，可是就是他变成说来到宜兰之后，要开始做柜的时候，就会发现说，他南部彰化的柜跟宜兰这边的柜好像不太一样。比如说像安古柜跟超阿柜，南部它就是用生的龟腿下去包馅料。这也是当今市面上昂菇桂、糙蛙桂最大宗的做法了吧？但老东山人却偏不爱这一味。激活炒香菜包壁，甜果脆要先蒸熟，然后再现卖现包。廖玉山说，那才是道地宜兰的桂啊。也许真的因为太恋家了，也可能追根究底，只是不想离开宜兰。所以尽管退伍时，老店生意已经没落，他还是毅然决然回家了。记得那时最惨，还曾领过家里一天只有五六百块的日薪。那时候就是有碰到客人跟问我们说，你的那个你做的柜可不可以便宜一点？那时候我就问他说，为什么要便宜一点的？然后他就跟我们说，因为我只是要拜拜而已啊，我拜完我就要把它丢掉了，我并没有要吃，对啊。那时候我就觉得，那时候听到这个客人跟我们讲这种话的时候，其实心里有一点难过。传统米食式微了，对一个从小被贵养大的孩子来说，未免伤感。但廖医生总认为还有机会扭转，好比透过网购噱头创新再包装，所以他另起炉灶开始做电商。太太却天外飞来一笔，给他出了道艰巨的题。那时候是我老婆就给我一个意见，他跟我讲说，你之前在老店的时候做的就是这些东西，对啊，如果你还是要做这些东西，那你干嘛自己出来？因为一连迎来三个小孩，尤小倩的灵感是，那何不做点孩子能吃的零添加或是无麸质呢？那时候他一跟我讲说，你萝卜糕可不可以不要加粉？我就跟他说，怎么可能，我做了十几年了，萝卜糕怎么可能不加粉？不加粉怎么会 Q， 怎么会弹，对啊，那个客人怎么会接受？对这个做柜行家来说，不加就是淀粉，技术上不易成型是一回事，但口感软糯不够 Q 弹，又怎么粘得住客人脚步？
在则无添加指的是调味品连味精鸡粉都得舍弃，必须从源头下足食材，提掉风味香气。因为不想加这个东西，那我们就是原料，我们的那些天然的原料，虾仁啊、肉啊，还有萝卜的量要增加。对，那时候我是有想说把萝卜的量增加，可是萝卜的量增加就等于增加了水分，可是米的水分只能减到一个程度而已。所以反反复复为了纯米，萝卜糕光是调整磨米就磨去一两年光景。另外黑糖糕坏贵，不放面粉发粉，廖医生想破了头，也只有拿新鲜酵母取代。只是说到酵母，那又是另一段产业的磨合。比如说天气冷的时候，那个发酵就会比较慢。那我要做的就是我要去看它发酵的情况，对，来决定它发酵的时间，然后再发到刚刚好的程度，把它倒下去蒸，这样蒸起来才会是我们想要的样子。现在回想，显然云淡风轻了。但太太始终记得那段她盯着失败品转头就走，动不动就想放弃的时日，整整3-4年有吧。小果店全员上下就夫妻两个，工时长，孩子又小，一家人夜里不是睡工厂，就是以车为床。他刚开始跟我讲的时候，我有挣扎一下，我有问他说一定要人吗？然后，但是因为他当初他想要出来开店的时候，我是支持他的。然后我记得他已经开口跟我说他需要人帮忙，我觉得我应该要回来帮他。虽然同事宜兰伊娜，但跟廖医生不同的是，尤小倩一直以来就把教书当作天职。她热爱代课，更爱孩子，所以回家反而成了脱离舒适圈的苦日子。对啊，我觉得老师，我只要把我的课备好，然后把孩子们教好，然后我觉得每天去学校就是面对就是小孩子，就是很单纯的世界。那我觉得做生意不一样，做生意就是要面对很多事情，就是可能不管是跟教会的厂商、跟合作的厂商，或者是请员工啊，或者是我们算成本啊，就是我觉得那个事情是很多的。坦白说，当一个从零学起的老板娘，还真要耐得起各番精神损伤。刘小倩记得，就因为纯米制果太与众不同，当时连保存运送都是赔上大笔学费才换来经验值的。你知道他都是当天做吗？那可是他冷却速度不够快，然后他寄到他们那边，因为他们有自己的那个检验室，他都是马上开箱测温度。那我们有一次就是做了寄过去，就他一开箱测温度，他觉得那个温度不够低，就是冷藏时间不够久，就全部退回来给我们，就等于我们那一批就是做了就没钱，又就是花了时间又没钱这样。还有零添加纯米手工吹蒸的黑糖糕糕点贵，究竟贵在哪个细节？开了店面虽能跟客人直接面对面，3年前东山老街上的小店却门可罗雀，很惨，有时候营业额就是一天就是800啊、1000啊这样子。然后因为我是结账的人，我每天算，我就会跟他说那怎么办，然后他就会跟我说没关系，我们现在蹲很低就是为了以后要跳很高，他每次都这样跟我说，我就说好。然后如果有一天营业额又更低了，我又问他，他就说没关系，我们再蹲更低。妻子沮丧的时候，丈夫就多给点坚定跟勇气，他说这是他们从小牵手长大的默契。而其实很多时候尤小倩是比廖医生乐观的。我以前还没有交男朋友的时候啊，然后我都说我以后跟我姐妹们在讨论，我说我以后找男朋友我一定要找身高180以上的。可是后来我是跟我老公在一起，因为他就是对我来说他就是很有才华的人，因为那时候他就是学美术，然后我们班在做道具什么的，他就是很厉害，然后又很会唱歌，我很喜欢有才华的男生。就算现在20多个年岁过去了，当年那个才气焕发的大男孩在他眼里还是有闪闪发光的时候，因为他始终认为先生的好厨技终会盼来一片可以繁丽挥洒的天地。就这么熬呀熬，熬到了大一3年。第一个，因为我们本来就是外带的店，
内用的店会比较有影响，那我们本来就是外带，其实我们影响没有那么大。然后那时候大家又都没有出国，所以留在国内的反而比较多。那一年还好，但是那一年我们就是反而没有受影响，还有一点点成长。然后再隔一年没那么大家就是觉得没那么严重的时候，我们就是又在成长得更快了。因为我们有时候会在脸书贴文啊，然后就会看到有一些，你知道他是住附近的邻居，可是你不是认识的，但你就会看到他在下面就是会留言啊，就说什么哦，这个在我们东山真的很好吃什么什么的。就是我会觉得，如果有一天我们真的成为我们宜兰的一个，就是人家到宜兰会想到说我们店，我会觉得很骄傲。该感谢疫情吗？或许夫妻俩更应该谢的是彼此的择善固执吧。入暑里若不是寒冬熬尽了，又何来清雅米香柔厚悠长？